习惯了，每次走进人群，人就散。我以为是嫌我丑，后来才知道不完全是。奇怪，门第。终南山，寒门，无门阀。本次秋试，礼部有规定，参考者须有士族或五品以上官员具保。你有保人吗？这边请。天下寒门学子千万，没有门阀具保，便连考场的门都进不去。这是哪门子的规矩？一看就是个杀猪的，识字吗？还想科举？又一个寒门，连考场门都进不去。惹了我，你还想科举？你现在跪下给我们王公子磕头求饶，没准儿还能放你一马。殿下千岁，三皇子。本宫做他的保人，够不够？够！殿下亲自作保，自然够。钟馗，本宫听你说过，寒门进士十不存三，本宫记住，好好考，别让本宫失望。多谢殿下，钟馗定不辜负。中状元了！那个终南山的黑脸屠夫居然中了榜首状元。钟兄，你做到了！寒门无路，你生生杀出了一条血路。是他，长这副模样也能当状元？朝廷没人了吧？你钟馗有了保人又如何？你要能中榜，我和舅舅岂不是在朝堂白混了？你不识字。好你个钟馗，居然是状元！只是你别忘了，当朝红人卢凤仙可是我舅舅，你就算上朝，也永无出头之日。这个钟馗有点本事，回头查查他的底细。殿下，太子那边，太子，他忙着和卢凤仙喝酒呢，没空管这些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！殿下，三皇子亲自为他作保，进了考场。一个寒门长那副鬼样子，也配做状元？老三那个庶出的东西，也配和我争？殿下放心，臣已有万全之策。殿试面圣之日，便是他钟馗身败名裂之时。钟兄，你把外袍换上，今天是大日子。什么大日子？我远房表妹，清河崔家二姑娘崔莹，今日进城看我，顺道来见见你。见我做什么？你今日高中状元，他父亲崔大人早有意结这门亲，是我提的。我说你这个人富有韬略，学问绝顶，你不知道我在他那里把你夸成什么样啊！你就把袍子穿上，见一面，其他的我来说。那是谁家的姑娘？听说是钟状元的妹妹，叫钟灵。妹妹出落得如此，这位状元郎想必也差不到哪去。陆表兄说他富有韬略，又是荆轲魁首，这等人物想必……莹妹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钟馗，荆轲状元。长得像个杀猪的死鬼，也配中状元？退婚！我死也不嫁这种丑八怪！崔姑娘，闭嘴！你照照铜镜，看看你那张恶心脸，也配和我说话？够了！崔姑娘刚才说这门亲不嫁这话，我替我兄长应了。我兄长生来便有令人们忌惮的相貌，你们说他丑，其实是你们怕他身上的浩然正气。崔姑娘是没读过书，还是读了书也不懂君子不以貌取人这句话？我兄长荆轲状元，一段话引四部经典，得三皇子作保，是崔姑娘配不上我兄长。送客。兄长，喝点汤。你今日一天没怎么吃东西。这是要卖的。长安城里的夫人小姐喜欢这个花样，一块能卖50文。我中了状元，他却还在绣花换钱。这个世道，一个状元的妹妹
连饭都吃不饱。天神这气场怎么让人这么发怵？这便是荆轲状元。正是，相由心生。这状元面如鬼面，只怕心术不正。臣只知相貌乃天生，心正即为神。倒是某些满嘴仁义道德的门阀，内里才是真正的吃人恶鬼。放肆！状元郎，抬起头来。边疆胡患用兵之策，你说？陛下，胡患不在兵弱，在不知胡。分化其部落，筑城耗其锐，牧边民，守边土。3年胡马不敢南，10年边患可解。够了！朕的状元长这副模样，天下百姓岂不认为我朝无人？先退下吧，你的差事在意，臣遵旨。这个钟馗，可惜了，所言句句切中要害。父皇不是不知道，是懒得听。殿下，要不要替他说话？现在不是时候。卢凤仙和太子的人盯着呢。太子那个人，他容不下任何比他强的人，更容不下我。哟，钟大人，这就是您这位新科大状元的专属公房，请吧。卢尚书亲自交代了，这翰林院积压了300年的腐烂案卷，这活儿啊，非您莫属。你回去告诉卢凤仙，我接了。耗死我！卢凤仙，你以为能只手遮天，偏要让你知道，浩然正气和真才实学才是人间的天。卢凤仙贪墨枉法，强夺军饷。15年前就联合门阀倒卖了36位寒门学子的官位。卢凤仙，这次我就替寒门子弟来向你清算。这阳气也太旺了，还没见过魂魄阳气如此旺的活人。奉严军令，请钟馗先生梦游森罗殿。您是？本王掌阴司，执生死簿，管这3界一切亡魂的去向，候君已久。贤君是在警告我？不是警告，是相邀。钟馗，你知道你这副相貌为何令人不安吗？因为你生来便有镇鬼之相，这不是诅咒，是天赋。你阳气之旺，3000年来无人出其右。阳气不错，阳气是正气的迹象。嫉恶如仇，厌恶偏见。对权贵之傲慢丝毫不让，对寒门之委屈感同身受，这才是你阳气不散的根本。天下寒门学子千万，没有门阀聚宝，便连考场的门都进不去，这是哪门子的规矩？活人里你是异类，到了我这边，你才是如鱼得水。而且，那些害你的人死后都会到地府来，到时候判官笔在你手里。你是说，我可以亲手？判官笔在你手里，是善是恶，是罚是赏，由你的正气说了算。钟
钟馗，敢查到我的事，你的死期到了。钟馗朝仪不整，着即外放地方历练，即日起不得上朝。宣旨：钟馗朝仪不整，着即外放地方历练，即日起不得上朝。圣上英明，外放序练亦是圣上恩典。钟大人年轻，出去走走，见见民生疾苦，对将来大有裨益。钟馗，因为你，金銮殿的砖都脏了。臣，别说了。臣明日还要再上一次朝。钟兄，明日你要做什么？卢凤仙，你贪墨枉法，强夺军饷，倒卖了36位寒门学子的官位。他们怕你，我不怕。陛下，卢尚书在任期间贪墨枉法等事，桩桩件件，望陛下严查。你敢在金殿上撕咬重臣，构陷卢尚书，你这是在打朕的脸！陛下，钟馗此人面目丑陋，包藏祸心。他满嘴的仁义道德，其实就是嫉妒微臣为国操劳。他这是欺君死罪。卢凤仙，你贪墨枉法，强夺边军军饷，倒卖36位寒门学子官位，你的手染满了无辜之人的血。我钟馗，今日就算是死，也要摘了你这颗狗头！哎呀，钟大人好大的官威啊！可惜你以为你算个什么东西？陛下，臣奉太子之命彻查，这钟馗之所以敢如此猖狂，是因为他早已和三皇子暗中勾结，图谋不轨，意图谋逆。父皇，儿臣冤枉，儿臣与钟馗素不相识，只是科举当日爱惜他的才学，替他作保。一派胡言，绝无此事。钟馗，如果不是朝廷施舍，你也配和我们站在一起？你不想着感恩戴德，却像条疯狗一样乱咬。一个靠恩赐才活下来的废物，也配在金殿上谈公道？可笑！还望陛下处置。我钟馗做官一日，便要对得起这身衣服，臣愿以性命担保。弹劾卢凤仙句句属实，更愿以一己之身为被倒卖官位的寒门学子申冤。终下来。这就是阴曹之地。妹妹，你说这位颜君卿等的男人会不会被我的美貌折服？姐姐，这钟馗好像很吓人，你有没有点出息？再吓人不也是人？姐姐，能让我们看到的都不是人了。二位姑娘，这人的魂怎么这么烫？他到底积了多少阳气？姐，我腿有点软。奉严君令，请钟馗魂魄移步地府。他让死地生涯。敢问二位，严君给我留的什么职位？捉鬼元帅。还请二位带路。好大的阳气！快跑！快跑！妹妹，他的档案查清了吗？查了，死因以死见君，嫉恶如仇，而且他是被人陷害的。以死见君，被人陷害。阳间那边，太子和王家、卢家联手做的局，他查到了卢凤仙的弹墨证据，就被栽赃勾结三皇子。来了，
终于来了。钟馗封为捉鬼元帅，持执判官笔，总领阳间捉鬼事务，替天行道，斩尽妖邪。这是遗臭扬名的钟馗。好，好，这才是本王等了300年的捉鬼元帅。谢严君厚爱，既已赴任，能否向严君讨要一枚还阳令牌？还阳，还阳。哥哥，我对不起你，不能好好操办你的后事。若没有杜大哥替你买棺修坟，只怕你更不得安生了。大唐金科状元死了，连块碑都立不起。寒门就是命贱，寒门就是活着丢人，死了碍眼。王崇，钟馗可是朝廷钦定的状元。杜平，你极品小官也配和我说话？改天刨了这破坟，省得在这儿脏了公子的眼。你们敢！杜平，管好你的嘴，本公子不杀你，是还没空动你的烂命。钟姑娘，想不到你哥哥那副模样，还有你这样标致的妹妹。你若是识相，做我的小妾，本公子开开恩，也能替你哥哥重新立碑，选个保地安葬。你要是不识相，王崇，你混蛋！慢慢想，本公子有的是时间。苏大哥，我就算死，我也不入王家的门。你放心，就算你兄长不在，我也能护你。可是王陆二家只手遮天。放心，还有三皇子。三皇子勾结罪臣，德行有亏，禁足宫中，无诏不可出。三弟，如今钟馗死了，你沦为阶下囚，这都是你和我作对的下场。再有下次，下次我还敢？什么？我不是和你作对，我只是看不惯你勾结门阀，草菅人命，不配为储君。贱人，你敢觊觎我的位子，小心你卑贱生母的命！贱人，你敢觊觎我的位子，小心你卑贱生母的命！王崇、卢凤仙、太子，你们动我小妹，辱我挚友，欺我恩君，我钟馗今日就是拼着魂飞魄散，也要回去将你们碎尸万段！黑白无常，拦住他！钟馗，别白费力气了，这还阳道你冲不开的。大元帅，
你现在就算被封，也不过是一缕心死之魂，阳气已尽，连还阳道的罡风都吹不过去。更何况，你可知你生前弹劾的那个卢凤仙，她的亲生父亲是谁？谁？斩龙王门下的卢显宗老大人。转轮王，安排转胎头世的转轮王。卢显宗在地府深耕数十年，结党营私，还可入梦与他阳间的儿子见面。他们卢家2届为官，势力非同小可。你若没有滔天阳气去冲还阳道，就是自寻死路。阎君大人，身为阎君，想必也知道卢显宗做的这些事。你既执掌地府，为何不管？为何容忍这群衣冠禽兽在阴曹地府只手遮天？我和转轮王分属2殿，各司其职，无权干涉。但是你可以，本王破例封你为捉鬼元帅。正因为你生前死后都有一身不屈的浩然正气，赶逐一切邪祟。你若想回人间，在规矩之内，你只能除掉卢显宗。你敢不敢？给我卢显宗的剑宗，全部！我敢。30年前，卢家在阳间为了替家族隐瞒强占青州良田、倒卖官位的罪行，纵容恶毒，活活坑杀了370名寒门学子，甚至为了卢家长盛不衰，他们死后，卢显宗还强行吸食他们的气运。他们死后入地府告状，却被当时的卢显宗动用判官大权，强行抹去生死不明册，打上谋反厉鬼的烙印，永世囚禁。370人，全是寒门学子。你若能替他们翻案，这370名学子的浩然正气便会自愿反哺于你，让你凝聚出初代的纯阳还阳气。到那时，卢显宗可除，卢家在阳间也会垮。你也可以如愿去人间伸张正义。生前毁人前程，死后吸人气运，这本帅接了。随我回去，森罗殿内还有人等你赴任。捉鬼元帅钟馗到。阎君明鉴，钟馗刚刚入冥，资历尚浅，不明地府规矩，骤然擢升元帅之位，恐难以服众。地府不比阳间，捉鬼之事关乎3界平衡。一个刚死的凡人，连鬼差都没当过，这元帅之位是不是在意？况且此人生前寒门出身，阳间混得如何，诸位有目共睹，连活人都管不了。还能管我们？我到地府竟也是捧高踩低，论资排辈。我钟馗在上面壮志难酬，今赴阴曹就要好好整顿你们这地府的规矩。不知地府积压的未了案卷现有多少？少说有800案。多年来捉拿魏国的漏网厉鬼、恶鬼，一直没人动得了。我将这些案卷全部清点完毕，逐一标注执念根源，并附每案捉拿方略。你当这里是阳间翰林院的柴房吗？如此霸道的阳气！3日后案卷不完，我钟馗自领魂飞魄散之刑。可若是完了，你们就老老实实称我一声镇鬼元帅。在这里，我3天清800案，只想知道这800个案子背后有多少是被人故意压住的冤情。
还有谁要说话？我这人间的状元，还怕你这森罗殿的文士？这可是我和马面连夜狂人，把上古鬼律篡改了整整10处的超级无敌刁钻题。老子在文士这一关就卡死他，让他连武士的门都摸不着。地府有规矩，新任要职需通典籍考核，若答不出来，这元帅之位就先空着吧。不是为难谁，这是规矩，地府的规矩。以前也没听说过有这规矩，森罗殿啥时候也可取了？以上答毕。另贵府典籍第3卷第12章有3处与上古鬼律相悖，复勘错如下。文士钟馗过了，完了！连夜篡改的条文被他找出来3处，我这张马脸。文士侥幸，武士可不同，鬼差与凡人不同。你一具人类魂魄，怕是连他们一招都接不住。我劝你赶紧，这回咱们总赢了吧？规矩，诸位都听见了。若钟馗元帅撑不过10招，便算德不配位。钟大人可要小心了。只有10招的限制，规则里有没有说我必须挨打，不能还手？那倒没有。那就行了。第1招，天行剑。1招收了3个。3招，地狱混沌，君以后何在无？对待恶鬼，以诛之。钟馗收鬼时候迸发的阳气，竟这样霸道。体内的阳气好像更强了。武士已毕，不知可还有第3式？文武双式已过，只怕是……早就听说严君殿来了一位捉鬼元帅，想必就是这位。参见卢老大人。这就是卢显宗，卢家在地府的势力。钟馗，你生前蝼蚁，死后侥幸得了严君青睐，但在这森罗殿上任职，你得懂我卢家的规矩。诛尽妖邪，就是我钟馗的规矩。卢老大人呢？那钟馗文士的时候把我们连夜篡改的条文错处都指出来了。我们兄弟2个真的尽力了，没想到武士时候钟馗更猛，他出招时候身上迸发的阳气太霸道了，咱们精锐都不是对手啊！钟馗这个寒门，阳间朝堂上我儿替老夫料理干净了，没想到他到了地府还要出头，老夫真是小瞧了。大人，您认识他？这钟馗生前在翰林院。查到了我卢家在阳间倒卖36位寒门学子官位，强夺边军军饷的底稿。若不是我儿凤仙和外孙王崇在金殿上设局诬陷他勾结3皇子，逼死他，我卢家在阳间的根基早就被他掀翻了。去，让白无常给钟馗选几个他对付不了的案子，叫他知道，他这等没根基的蝼蚁，2届都要被我们压死，不得翻身。卢大人，这钟馗不仅是严君宝的人，身上功力还这么厉害，要不我们就放肆！我卢家纵横2届，在朝廷上能把持太子，在下面还要怕一个寒门？大人息怒，我们兄弟2人即刻去办。大元帅好威风啊！不到10招打服鬼差，不过
地府可不是只靠蛮力的地方，这是卢老大人亲自交代下来的本月加急积案，一共3桩，皆是积攒了70年的死结。元帅大人，今日若是批不完，严君殿那边你可交不了差。卢显宗的手还敢伸到我这儿？严君说了，他给的案子也是地府的案子。姐也真是的，明知道那3个案子牵扯到卢老大人的核心秘密，连你们俩当年去查都差点被打散了魂，他怎么偏偏给钟馗？别说话，让他吃苦头，不然卢老头那边又要发疯。西郊乱葬岗70年女鬼厉鬼案，执念荀子。这女鬼生前活活哭死，化鬼后逢人就杀。地府派了10批鬼差去，不是被打散，就是被他同化。钟元帅，你打算怎么？前世女在太原王家做乳母，因给主人家孩子喂奶时，孩子咳嗽几声，王家就把他亲儿子活活摔死。妻子魂魄如今在冥界东区第3元魂居，编号6161。把这2个魂魄调到一起，母子相见，执念自敲，案子结了。第1案，刘王氏，他儿子在东区37坊，没有死。当年那场大火，他被一个瘸腿老兵从火海里抱了出来。你把那老兵的地址告诉他，他的执念自然就消了。你连看都没去现场看，你怎么知道他儿子在东区？地府有几千万魂魄。本状元在阳间赶考时，3日能默写《礼记》30篇，周易64卦。地府这区区几千万户籍名册，本元帅在任这3天，早已全部记在脑子里。第2案，该将军被诬陷叛国，死不瞑目，证据藏在地府旧卷宗第622册夹层中，当众宣读当朝昭雪令，真的是个疯子，不仅记住了所有户籍，连那些被卢家故意掩埋的证据线索都串联起来了。这到底是什么恐怖的脑子？白无常，你和牛头马面虽为森罗殿正直，却被压在卢显宗手下。你们故意把这3个案子交给我，其实不是为了刁难我，而是为了借我的手替这3个冤人翻案吧。哎，姐姐你轻点儿。钟馗，今晚子时，西郊荒冢，我带你去抓卢家真正养的鬼王。30年了，有谁能替迷你开恩啊？别看，绕过去。这女鬼30年前就每天在这里跪着喊冤，可她的状纸上写着卢家2个字，在这地府没人管得了，也没人敢管。好可怜。你接了我的状，你难道不怕？我生前就是因为上奏折被逼死的，我的命不值钱，但公道值钱。说，怎么回事？这案卷不对，女鬼全家13口，生前在阳间被卢凤仙霸占了万亩良田，活活被打死。死后入地府，定案理由居然只有因病暴毙4个字。这笔记墨色是7天前才有人补上去的，有人在替阳间的卢凤仙抹平账目。30年前就是我接的他的魂，可我刚要查，卢显宗就要把我妹妹捉走。钟馗，不是我们冷血，是这地府的权贵根本不给我们活路啊！卢家没有好东西。卢家在2届都妄图只手遮天，我钟馗既受封捉鬼元帅，便要荡平2届妖邪。30年不公，今日我钟馗替你昭雪。
气又暴涨了。我知道了，收服恶鬼，替厉鬼伸冤。每当如此，你这阳气都会暴涨，功力大增。这是何物？哇，这是阴阳镜，只有修为过人的阴曹官差才可执掌的法器。这位夫人，这绣品是……她可是那个死鬼状元的妹妹，买她的东西可是沾了晦气。嘿，晦气东西，晦气东西！做得好，钟离，要怪就怪你哥哥得罪了我们王家和卢家。王重，当年赶考你害我还不够，如今还要害我妹妹。我钟馗生于终南山寒门，一脸凶相，还装读书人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众人们不是嫌我丑，是怕我身上极旺的阳气。废物，推不动车，你们的手通通给我剁了喂狗！屠夫的力气就是大，赏你几两银子。我不杀猪。不杀猪，我家缺一个力气大的打手。你现在跪下磕3个头，我赏你进我太原王氏的家门。太原王氏，虚姓徐家。我家公子问你话呢，你耳朵不想要了？进城赶考。你这一脸煞气的屠夫也配赶考？你要是识字，岂不让天下读书人耻笑？怎么不行？你姓什么？姓钟。姓钟？哼，穷乡僻壤，诗书礼义，你摸过这些书吗？西不以强字子君，践行天。倒过来念，试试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什么？倒背？居然还能倒着背？死记硬背算什么本事？测问要的是见识。你一个穷乡僻壤的蝼蚁，读过当朝时事吗？知道什么叫军国利害吗？当朝时事，开科取士，就是为了打破寒门无贵子的垄断。但是现在呢？寒门进士10不存3，何以？选才看才不看姓。周文王问过姜子牙是哪家的吗？你王重读了这么多年圣贤书，就读出个仗势欺人，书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有舌之力，进了长安，本公子让你明白什么是现实。现实就是，今日我用书打你的脸，来日我会用这双手把你们这些趋炎附势、仗势欺人的小人一个一个拉下神坛。卢显宗陷害的370名亡魂线索，我有。朱元帅，你想去阳间救你妹妹，请先看看这名册吧。竟然是500人！没错，除了370个寒门学子，还有一些官员，而凶手不仅是卢家，还有直指太子府王家。这些人被压在地府，怨气太重，不断被卢显宗当原料喂给体型庞大的恶鬼。那个恶鬼好可怕！黑白无常，随本帅申冤屈，诛恶鬼。元帅，这个厉鬼是卢显宗用炼魂秘法催化出来的，他身上有卢家的护符，我们能不能下次再？不行。那等会儿打起来，你千万别说我认识你啊！我入职的时候，严军殿可没说这是个高危岗位。你这小儿就是刚被册封的捉鬼元帅，
老子在这横当了300年，卢老大人每年都给老子送几十个寒门魂魄当口粮，就凭你也敢来收老子？小丫头，你们元帅已经完蛋了，接下来老子先把你的魂魄一片片撕下来嚼碎。姐姐以前说过，再千万别出风头，但是敢在我面前动姐姐和元帅，你这只癞蛤蟆，我腻歪了。就这铁链，你拿链子来。什么？我怎么？这是上古明雷铁锁！你不是最没用的黑无常吗？你怎么会有这种力量？要不是为了姐姐，我才不会出手呢。姐姐不让我轻易出手，怕我的能力会被卢老头看上。手足情深，我懂。你生前是什么人？老子生前就是混的，替太子府跑腿的，帮人传话递刀灭口，怎么了？死了老子也一样横。替太子府跑腿，帮人传话递刀灭口，死了之后被卢显宗养在地府，压着那些冤魂。生前是恶人的走狗，死后是恶鬼的走狗。卢凤仙在阳间替太子办事，卢显宗在地府给太子善后。这2届的烂根子，今天本元帅算见识到了。元帅，元帅，恶鬼伏诛，那370个魂魄刚被放出来，就又被聚在一起。元帅，快随我来！元帅，那是卢显宗的外围管家。哥，快闭嘴！你忘了50年前的教训了吗？什么教训？说。当年我按地府铁律，把卢家一个奸淫掳掠的管家鬼魂打入了18层地狱，结果呢？卢显宗一封密信递到严君案前，参了我一本滥用私刑，结党营私，我被抽了整整300鞭，牛角都快断了，还要被流放。从那以后，我们才明白地府的律法是用来管我们这些没背景的底层鬼差的。面对卢家，规矩就是摆设。又是这样，阳间卢凤仙贪墨军饷，寒门学子举报却反被灭门。阴曹里人按律执法，却反被抽鞭流放。这天底下的公道，难道真的就该被他们这些衣冠禽兽永远踩在脚下吗？正道的光，怎么4杯茶？我不关心，我只关心茶有没有毒。喝吧，没毒。我叫你们来，不是训话的。那是干嘛的？说说卢显宗。我们能说吗？能。若是叫卢显宗知道了，一定放不了我们。就像当年我被抽了300鞭。 50年前，你被抽了300魂鞭。我听说当时执行鞭刑的是白无常。我在那本明特的夹层里看到了白无常当年的日记。那300鞭，他用的是空心鞭，看似皮肉杖，实则附住了牛头的核心魂体。他因为这件事被卢显宗关在禁地府整整3年。钟馗，你少在这里自作聪明！
钟馗，你少在这里自作聪明！老娘当年只是手滑，才不是为了救这个蠢牛！白无常，当年你一个人偷偷记下370名冤魂的名字，受尽折磨也不肯向卢家低头，因为你和本帅一样，胸口里还热着一股不甘心的气。诸位，人间朝堂抛弃了我，但地府没有。本帅既然能为370名冤魂昭雪，卢显宗欠你们的屈辱，本帅也能带你们100倍拿回来。我忍了这么多年，这茶我干了，我也干了。愿随元帅诛尽妖邪！愿随元帅诛尽妖邪！愿随元帅诛尽妖邪！卢显宗，他是几十年前入地府的，生前是大唐门阀出身，在朝中当过30年的吏部侍郎。吏部管的是官员任命，懂吗？他在位30年，阳间有多少寒门的官禄被他掐死？他在地府的卢府是他死后子孙烧来的，越烧越大，越来越气派。阳间的卢家就这样一代一代供着下边的他。地府的卢府是阳间卢家用来藏污纳垢的。阳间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死了之后进地府就往卢府一躲，没人追，没人管。那些被太子构陷的，被王家、卢家排挤致死的，被东宫的人灭口的，死了之后，若是阳气太重，申诉声音太大，就被卢显宗接着压在地府。阳间的太子和地府的卢显宗是同一张网。这就是太子、卢家、王家一起织出来的网。除了370个寒门学子，剩下的人，你们一个一个告诉我，都被如何诬陷的？这个发现了太子克扣边军军饷，被构陷通敌，死在狱里。这个差一点成为三皇子的幕僚，被太子的人以勾结皇子、意图谋逆的名义处决的，灭了3族。这个是翰林院的人考官，当年说三皇子文章殿下此文当得魁首，就因为这一句话被卢凤仙构陷，扣了个私将皇子图谋储位的帽子，抄家流放，死在路上。太子的人几十年来把和三皇子沾过边的人逐一清除，给三皇子说过好话的，替三皇子做过保的，和三皇子有过往来的，一个一个想方设法，要么贬黜，要么流放，要么死。三皇子替我做保进了考场，是因为他知道这条路有多难，因为他自己走的也是这条路。殿下，三皇子被解除禁足后，最近频繁接触翰林院几个新进的寒门官员，其中一人写的折子言辞颇激进，隐约有替钟馗鸣冤的意思。三皇子从小就喜欢找麻烦，当年他为钟馗做保，我就说过，此人不除，是个祸患。殿下，如今钟馗已死，三皇子手里没有人，何必？他除了出身，各方面能力都在我之上，就怕有一天他敢潇湘储君之位。他母亲是才人，我母亲是皇后，这一点已经说明了一切。术出的东西，以为自己是谁？一个术出的东西，整天挂在嘴上什么公道、正气，以为自己是谁？殿下放心，臣自有安排。三皇子替我做保，是因为他嫉恶如仇，惜财爱财，和我是同一类人。是。那些在地府里被压着的冤魂，这笔账我来算。元帅，我愿帮您把名次对上每一桩案子，一件不落为您标清。谢过白姑娘。这是啥？阳气，阳气咋越来越亮了？昭雪的冤魂越多，它就越亮。妹妹，杜平、三皇子，你们等我。这是最后一个线索。
从30年前卢家第一次在地府压案，到今日500冤魂怨气被炼成恶鬼，卢显宗，本帅定让你明白，两界律法没有死角。元帅，这是最关键的一份。卢显宗在地府设了一处禁地密库，里面存着他这30年来在两界作恶的总账，炼魂的来源、护符的去向，桩桩件件都在里面。只要拿到这份场账，就算他在阎君面前耍赖，也无从抵辩。这事儿我知道，那禁地密库就在卢府地底第3层。当年我和牛头被他差遣，见过那扇铁门，但是那铁门，卢显宗用自己的魂力上了3重封印，非他本人的魂力开不了。那不就没办法了？谁说要开门？封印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本帅不需要开那扇门，本帅让卢显宗自己亲手打开。卢显宗在地府经营30年，他最在乎的是什么？不是那些小鬼，不是护符，是那份总账，那是他的命根子，是他在两界的底气所在。我让牛头马上散出消息，说本帅已经找到了禁地密库的位置，今夜就要破门而入，他一定会来。哟，钟元帅，大半夜的在老夫门口候着，是什么意思？这3枚护符是你亲手炼制，背木的笔记和你送给转轮王为卢家脱罪的密信一模一样。卢老大人，你的字本帅认识。你查到哪里了？查到底了。钟馗，你以为那几枚护符就能扳倒老夫？在这地府，老夫的手比你想象的要长得多。今夜，老夫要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有来无回。来了，就等这一刻。卢显宗，你养的这些东西，每一只都是被你害死之人的怨气。今夜，本帅先送你们回家。君子以自强不息。你们生前被卢家害死，死后又被他炼成走狗。今日本帅替你们把这怨气散干净。是元帅。卢家秘法，阴魂锁天阵。元帅，我来了。元帅，快！黑无常，快！按计划封住禁地入口，不能让卢显宗的魂力传进来。姐，我来！冲去！谁接了老夫的魂力传导？帝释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嚯！每一夜都是一条命，你们等了30年，今日终于可以见光了。怎么？那封印怎么可能？卢显宗，这里面是你30年的账，给老夫
拿回来！来，卢显宗，你在地府积蓄了30年的阴力，不小。但你忘了，我这身阳气是370个冤魂的怨气照血之后灌进来的正气，正气胜过一切阴邪。你不过是个刚下来没多久的蝼蚁，老夫在这地府积蓄30年，就算是阎君亲来，老夫也不怕。30年，那500个冤魂也攒了30年。这阳气，你何时有了这等阳气？这阳气，昭雪一个冤魂，长一分正气，500个够打你了。50年前那300鞭，老牛我今日连本带利卢显宗，回来。你欠地府一个公道。那500个人，我记得他们每一个名字。卢显宗，你关了我3年，抽了牛头300鞭，压了500条冤魂30年，今天这笔债清了。不可能，老夫纵横两界30年，不可能被你们这些蝼蚁。卢显宗，你生前管了30年的吏部，断了无数寒门的官路，死后30年欺压森罗，压了500个枉死之人，2届加起来60年。你觉得你欠下的够不够被送进18层地狱？钟馗，你不过是个寒门，你凭什么审判老夫？凭这支笔，凭那500条命，凭着一身浩然正气，卢显宗，今日本帅押你去见阎君。见阎君？哼，阎君那边老夫自有说辞，更何况我分属转轮王，他阎君能奈我何？你以为你一份卷宗能撼动老夫在地府30年的根基？钟馗，你别得意，我自有说辞。你说你自有说辞，那就当着阎君的面说。那份总账完了，全完了。阎君，哼，阎君还是要讲规矩的，没有铁证，阎君也休想动我。更何况转轮王也能保我。哼！卢显宗，你可知今日为何被押来？老夫不知，老夫在地府依律行事，从无逾越。阎君，这是从卢显宗禁地密库中取出的总账，30年来他在地府作恶的桩桩件件，全在其中，请阎君过目。张阿四，阳间寿元42，死因刀伤，卷宗记录意外。李王氏，阳间寿元37，死因溺亡，卷宗记录并部。周正明，阳间寿元51，死因杖刑，卷宗记录意外。周正明，阎君，那些暗信只是假信，并非。捉鬼元帅有权调查一切与冤魂相关的案钻与证据，包括私产。卢老大人，地府律法第7条，捉鬼元帅有权调查一切与冤魂相关的案卷与证据，包括私产。第1条，30年前，卢显宗授意地府书记官篡改卷宗，将500名冤死亡魂的死因从冤案改为病故、意外，致使500人无法申诉，滞留地府，怨气积累，无处消散。第2条，卢显宗将500名冤魂的怨气抽取，以炼魂秘法炼制成厉鬼，豢养成为私用走狗，令其在地府横行，扰乱2界秩序，压制合法申诉。第3条，卢显宗与阳间卢凤仙长期往来暗信，地府密库中存有暗信17封，内容均为指导阳间卢凤仙在阳间如何销毁证据，构陷寒门，2界勾连，共同作恶。卢显宗，老夫看见了，
这一封是你亲手写给卢凤仙的，信里说，凡死自此案者，入地府后一律以卢字护符压制，3年内不得申诉，待怨气够了，炼作材料，一举两得。这是你的字迹吗？你们等了30年，今天终于等来公道了。走吧，不用等了。卢显宗，你可还有话说？阎君，老夫在这森罗殿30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苦劳？李阿福，长安城南，布衣，家中独子，因为在街上说了一句卢家的地是抢来的，被卢凤仙的人打死，死后入地府，被卢显宗压了18年，不得申诉，不得投胎，怨气积累到极限，被面成厉鬼，害了途经地府的7名无辜鬼差。这算不算他的苦劳？你不能！明日本王升堂做最终判决，今夜押入明狱。阎君，你会后悔的。不会的，老夫在地府30年，转轮王一定得到了消息，定能救我。钟馗，你是个聪明人，你想替钟灵、替杜平、替三皇子在阳间翻案。老夫在阳间还有人，我卢家的根在阳间几百年，不是阎君一道坯子能拔干净的。你若是今日在阎君面前手下留情，为老夫说几句好话，老夫保你阳间的事，老夫的人一概不再阻拦。钟馗，你也是寒门出身，老夫懂你。你要的不过是公道2字，老夫给你，可好？卢老大人，你刚才说公道2字，正是。公道2字不是你给的，是我取的。你没有资格给我公道，因为公道本来就不该被你握着。明日升堂，你好好想想，怎么向阎君、向那500个人开口。卢显宗，你昨夜可想清楚了？阎君，老夫有话说。证据，你看过了吗？看过了。安心，是你的字迹吗？是。炼魂秘法是你授意用的吗？是。卢显宗，本王判你在地府30年间篡改卷宗，压制冤魂，炼制厉鬼，勾连阳间双界作恶，其罪桩桩，铁证如山，无可辩驳。转轮王手下的人来报。转轮王保我来了，阎君，你休想动我！卢显宗，转轮王传信称你罪行深重，为了避嫌，着我判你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让我去见转轮王。卢显宗，你罪行滔天，转轮王有失职之罪，已经自请受罚去了。现在没有人保你了。钟馗，这个人是你抓的，你认为应当如何判？打入18层地狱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正道的光，30年了，等了30年。阳气够了。
阳气够了，正道的光！30年了，等了30年。不可能！老夫在地府30年，你不能这样！压下去，钟馗，你以为赢了？阳间还有我儿卢凤仙，还有太子，还有王宠。你在地府折腾，阳间的人照样要被他们踩死。你钟灵，你杜平，你三皇子。所以我要回去。有了500阳气在身，这感觉比活着的时候还要自如。太子、卢凤仙、王宠、崔莹，伤我小妹，欺我挚友，伤我恩君，这笔账该算了。老板娘，这是我做的绣品，我不要银钱，换点吃食就行。你这绣品还敢拿出来丢人现眼？谁收你的东西，都会被你和你哥哥的晦气沾上。你们知道吗？这位就是钟馗的妹妹，就是那个撞死在珠子上的状元，一个疯子的妹妹，在长安城里东逛西逛，也不嫌丢人。闭嘴！我哥哥不是什么？你哥哥现在估计在地府里被油锅炸着呢吧？钟姑娘，你一个人在京城有活路吗？不如早点入我王家家门，你这模样足够让我赏你一口饭。滚！我就是死，也不会进你们王家。王公子，这丫头如此不识抬举，哪配伺候您？我虽然是清河崔家的旁支，但也比他们这种寒门高贵，不如让我进王府做妾。崔莹，你也是好人家的姑娘，竟然自甘下贱给这等恶人做妾！既然不会说话，就把舌头拔了，送去长安城最下等的窑子吧。这是别碰我哥哥的书！你哥哥死了，骨头都烂了，你还留着这本书做什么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因为这是你哥哥给你留的念想吧。王公子，之前我那废物表兄还把钟馗介绍给我，看了一眼，真的是恶心的反胃。我现在看到钟馗的东西，眼睛都要脏了。这脏东西，不如直接烧了。王公子英明，烧了还能除除晦气。来人，垃圾烧了！不要！现在救我，晚了。什么人？谁敢在长安城管我卢王两家的闲事？崔莹、王宠，本帅的妹妹，你们也敢动？哥，你没死，你回来救灵儿了。钟馗，你不是自杀了吗？你是人是鬼？本帅如今是严军亲封捉鬼元帅，你这毒妇谄媚权贵，践踏寒门，今日还敢辱我小妹，本帅先抽烂你的嘴！钟馗，你还想当元帅？你不过是修了什么邪道才逃出来。森罗殿可是我外祖父说了算。你外祖父卢显宗？正是，我外祖父手眼通天，我舅舅能通2界。我外祖父和舅舅若是都不知道你还阳，想必你也不成什么气候。来人，带上卢家护符，把他给我打得魂飞魄散！大胆妖孽，还不速速伏诛！这不是鬼气，这是神威，这是神仙下凡！你们这群废物，跪他干嘛？他不过是一缕残魂！灵儿，兄长回来了。去太子府找舅舅，找太子，找太子！钟馗变成厉鬼杀回来了，快让现场做法呀！
这钟馗居然真的变成厉鬼回来了！怕什么？一个新死的寒门孤魂，侥幸得了点道行罢了。太子殿下，卢大人放心，贫道这辟邪大阵乃是道门正宗，莫说是一个小小钟馗，就算是千年鬼王来了，只要踏入这阵中，也叫他顷刻间化作一滩凝水。好，孤道要看看这钟馗生前是个废物，死后能翻出什么花。卢凤仙、王宠、太子，本帅来收你们的狗命了！钟馗，你这个妖孽，生前抗旨不遵，死后还敢化作厉鬼祸乱京师。今日陛下有旨，召集两界大能，定要你灰飞烟灭。众弟子听令，结阵！诛杀此鬼！钟馗，你这个蝼蚁，不变成我外祖父在阴间的狗，就在张道长的大阵下魂飞魄散吧！你们修的是道，本帅修的是天地浩然正气。道门大阵压本帅，谁给你们的胆子？张道长，你不是说万无一失吗？快用卢家和东宫的血气，恭请冥界的黑白无常和牛头马面四位尊神现身捉鬼呀！以卢氏之名，血祭两界，恭迎四位尊神还阳捉妖。尊神降临了！四位尊神，就是这个叫做钟馗的恶鬼，在地府盗取神甲还阳，扰乱人间秩序，请两位老爷快出手，将他打入18层地狱呀！钟馗，你再能打又怎么样？你终究是个鬼，看见没有？四位尊神亲自来抓你了，你死定了！卑职参见捉鬼大元帅。元帅，他们叫他大元帅。你们一定认错了。认错？你长了几个狗胆，敢质疑我等冥界阴神？钟元帅乃是严军清风，执掌幽冥100万阴兵的镇府真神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也敢用卢家的血气来命令本座？拜见钟馗天神，天神饶命啊！我们被权贵蒙蔽了双眼啊！父亲，你在地府到底出了什么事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外祖父在信里明明说，钟馗进了地府就会被抽骨，永世不得超生。他怎么可能成了你们的上司？你们收了我们卢家那么多的冥钱，收了血气，你们快抓他呀！闭嘴！卢显宗在阴曹贪赃枉法，勾结恶鬼，企图颠覆冥府的罪行早已败露，如今已被打入18层地狱，永世不得翻身。你们卢家在阴间的靠山早就塌了。钟馗，你逼人太甚！你若上这台阶，老夫让这长安城阴阳大乱！卢凤仙，你父亲卢显宗已经在18层地狱里了，你手里那枚玉佩是空的。周兄真的回来了，哥哥回来了。钟馗，就算你在
在阴间封了神，这里也是阳间。江山是顾父皇的江山。来人，传御林军。太子，你指使卢凤仙陷害忠良，逼死本帅，又纵容王重、崔莹践踏寒门，羞辱我小妹，残害我挚友杜平。你这等失德之人，也配谈江山？不是储君，你敢弑君？本帅今日不弑君，本帅要让你在文武百官面前，在皇上面前，将你的罪行一件件吐出来。杜平、钟灵，随本帅上金銮殿面圣。那是钟馗，那个撞死在殿前的钟馗回来了。大胆钟馗，你已死在殿前，朕念你有些才华，未曾治你经圣之罪，你今日竟敢化作厉鬼，擅闯金銮殿！皇上，本帅今日前来，不为作乱，不为谋逆，本帅今日是代天理清乾坤，代冥府清算阳间之恶。冥府，你如今到底是人是鬼？本帅如今乃是严军亲封，执掌幽冥捉鬼司的捉鬼大元帅。皇上，你自诩圣明，可你睁开眼看看，寄予厚望的好太子，你宠前是如何欺瞒于你，残害忠良？钟馗定是在地府修了什么妖法，成了恶鬼。他是要报复臣，他是要挑拨您和太子殿下的骨肉亲情，谋夺江山啊！陛下明鉴啊！父皇救我！钟馗疯了，他杀了儿臣府里的所有人，他还要杀了儿臣。父皇快叫禁军把他打散！钟馗绝非厉鬼，更非谋逆之徒，他是受了天大委屈，九死不悔的忠烈之士啊！父皇，您被太子和卢凤仙蒙蔽的太久了，岂容你替一个鬼会说话？父皇，儿臣若今日不说，江山就要毁在这群奸佞手里了。钟馗生前文章冠绝天下，却因为发现卢家贪赃枉法的证据，就被污蔑于本宫党羽。儿臣以性命担保，钟兄今日前来，只为求一个公道。皇上，既然他们要证据，本帅今日就给你铁证如山。本帅今日就让你们死得明明白白。带杜平，带钟灵上殿。臣要弹劾太子卢凤仙、王重。臣手中有血书一封，控诉此三人结党营私，科举舞弊，贪墨军饷。王重更逼迫钟灵嫁入王家为妾，如若不从，就要送入青楼。钟馗，你生前死的冤，但你如今回到阳间，扰乱两界秩序，这是大罪。你现在若是散去，朕可以在史书上给你留一个好名声。陛下，你刚才说死的冤，既然知道我死的冤，那冤从何来？陛下应该也清楚。朝堂之事各有误判，不是误判，是构陷。陛下，臣这里有一份地府的案卷，地府严军亲批，两届律法认定，太子克扣边军军饷5年，白银43万两，授意卢凤仙构陷寒门钟馗，致其含冤而死。以伪证株连三皇子幕僚，意图打压手足，多年来以储君之名专横跋扈，草菅人命。桩桩件件，证据俱全，白纸黑字，地府严军亲批，两届共认。卢凤仙生前把持朝政，以门第为刀，斩断寒门仕途30年，联合太子构陷忠良。死后，其父卢显宗在地府经营恶事，押500冤魂，一派胡言！地府的战卷何时能做阳间证据？太原王氏王重生前以门第欺压寒门学子，以钱财贿赂官员，以假证陷害忠良，联合卢凤仙构陷死谏之臣，致使钟馗冤死。所犯之事桩桩件件，有据可查。因司令牌两届通行，严军亲批，可作2届证据。卢凤仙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不记得在官道上，你把银子扔在泥地下让我捡；在贡院门口，你说我不配赶考；在翰林院，你和卢凤仙把我安排在茅厕旁边的柴房。
在金殿上，你用伪证给我扣上构陷皇子的帽子。我妹妹钟灵，你用王家的名号封死她所有的生路，想逼她走投无路嫁进王府做妾，你管这个叫抬举她？你有什么资格？你一个寒门，你算什么？我是钟馗，终囊山寒门金科状元，更是如今的捉鬼元帅。出身卑微、其貌不扬的钟馗成神了，神仙降临了！不是神仙下凡，是正义和公道降临了。是朕错了，朕为你平反，朕为你修祠堂，善待你妹妹，你要什么，朕都答应你。果真？御史杜平风骨傲然，面对强权宁死不屈，真乃我朝骨梁。如今刑部尚书位置空缺，不如让杜平历练。好，封杜平，现在就封。谢钟大元帅。杜平出身寒门，为官清廉，俸禄却少，赏黄金1万两，赐婚本帅妹妹于你，你愿不愿意？兄长，灵儿愿意嫁给杜平。元帅，卑职倾慕灵儿妹妹已久，若能求娶，此生不负。现在到了你们谢罪的时候了。黑白无常，元帅，卑职奉命前来。王宠，草菅人命，仗势欺人，与卢家狼狈为奸，本帅判定生魂，贬入畜生道，百世为猪狗。钟馗，你敢动我？我父亲！总，370名寒门冤魂已经昭雪，140名枉死魂魄也入轮回。你那老贼父亲此刻正在地狱受万刀穿心之刑，你去陪他吧。周卿家，不，大元帅，朕错了，朕当年被门阀蒙蔽，害了卿家呀！求天神开恩，放过我朝江山啊！陛下，你当年为了平衡门阀，明知本帅冤枉，却依然默许卢家逼死我寒门学子，你对得起这天下苍生吗？朕罪该万死，朕一定改过自新。周天神，只要不灭我江山，你要什么朕都给啊！父皇，你是真龙天子，为什么要给他下跪？本宫才是天下未来的主人。钟馗，你敢杀姑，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我朝江山气数未尽，本帅今日不弑君，但江山绝不能交到一个视寒门如草芥的畜生手里。今日起废除太子，改立3皇子为储君，继承皇位。陛下，你可有异议？顺应天意，朕即刻下旨废长立幼，传位于3皇子。本宫当年只是保你一程，你竟然！3皇子，提携之恩，没齿难忘。不，我的皇位，我的天下！钟馗，老子做鬼也要掐死你们！元帅，这么重的力气！元帅，我虽然昏庸，如今长子已去，幼子昏厥，还请钟元帅救救3皇子，救救我朝江山！不要，来人，胡家！这是哪儿？来人啊！胡家！三弟，我的好三弟，你抢了我的皇位，老子今天在梦里吃了你的生魂，让你变成一个白痴皇帝！皇兄，你执迷不悟啊！钟元帅救我！孽障，生前不知悔改，死后还敢化作厉鬼，闯入大储君梦中行凶！
钟馗，又是你！你已经管了杨件事，凭什么还要管顾到魂魄？不要杀了你！生前你为一己私利，勾结门阀，残害天下寒门；死后你怨气不散，与弑君夺位，为祸人间。本帅今以捉鬼大元帅之名，送你神形俱灭！斩！多谢钟兄，多谢大元帅救命之恩，孤定不负钟兄所托，开创一个再无门阀，天下寒门尽可施展抱负的盛世。陛下记住今日之言，若有朝一日权贵再敢欺压寒门，本帅的打鬼棒依然会杀回长安。从小我一直以为自己走不到这里，母亲只是才人，父皇不怎么关注我，太子处处压制，身边的人一个一个被清除。有时候我也想，算了，就这样吧，安分守己，做个闲散皇子。但是有一天，我看见了一个人，在贡院门口，站在人群里，一个黑脸络腮胡的寒门学子说了一句话：“寒门尽世，实不存三，何意？”新皇登基，百官朝贺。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众卿平身。朕登基第一日，有3件事即刻宣旨。第一道旨意：原翰林院修撰金科状元钟馗生前以死谏君，嫉恶如仇，其志昭昭，其行正正。冤情已昭雪于2界，即日起为钟馗平反昭雪，恢复一切名誉，并命工部于长安城南泽地为钟馗修建神庙，封号赐福镇宅圣君。圣君，赐福镇宅圣君。钟状元，终于平反了。这和我之前在街上见过的钟状元一模一样。是啊，这个样子我没齿难忘。钟馗，寒门出身，以一己之力，以一死之志，用命换了一句话：公道不该被门第踩在脚下。他的话，朕记在心里。此后取士，寒门与门阀一视同仁，才学为本，再无门第之别。陛下圣明。钟馗，谢谢你。谢主圣明。钟馗状元一身正气，虽死犹生。朕顺应天意，在人间下令为钟元帅修墓立庙，上表天庭，册封钟馗为赐福镇宅圣君。愿浩然正气，天下长存。